凑这个热闹吧。没有人喜欢遗憾，包括我在内。交给我吧，看你们排练了那么多遍，克利欧的戏份我也很熟悉了。我完全不怀疑你的演技，但这是献上团长之名的演出，还请允许我再问一个问题。你认为克利欧因什么而耀眼呢？因为他很单纯吧，即便承受了许多痛苦与孤独，他也不曾质疑世界的美好。奥雷利团长的名字就交给你了。相伴，即便如此，你也愿意吗？我是不是看错了呀？那个人是弗尼娜大人吧？他消失了好久，居然又突然出现了。不过他的演出水平丝毫没有退步，还是和以前一样厉害啊。水的女儿科利欧，饰演者奥蕾莉·菲莫女士。名字不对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，难道只是长相吗？我消失了很长时间，这里也没有我的名字，估计不会被很多人认出来吧。但就算是迫不得已，好不容易定下的原则还是被破坏了，真是可惜。不过再次站上这个舞台的感觉好像也挺开心的。
最后还要特别鸣谢本次表演的场地安排与演出顾问福宁娜女士。哇，这么说好的不一样啊。你看果然是福宁娜吧，她回来了。啊，真是的，也不跟我商量一下。好了好了，别生气了，这是我们讨论之后决定的，不应该让你的功劳被掩盖了。